这家店除了有桶装泰奶，还有正统打抛猪，是打抛叶，不是9层塔哦。看平日中人潮就知道有多受欢迎了啦。除了必点的打抛猪，我个人很推妈妈面，微甜酸辣，够味又带劲。美味香的泰味脆皮猪，吃过就知道为什么它那么夯啦。除了单吃，还可以包生菜跟米线，清爽又有饱足感。不吃香菜的不要沾酱呢。甜点烤吐司淋上香兰椰酱，再放上手工椰子冰淇淋，完全不腻口，太绝了。饮料对我来说偏甜，但配重口味料理其实很 match。想吃这家，奉劝你早点来。这家是嘎抛先生，我下哈再会啦。